Hello Cosmo 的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王俊凯。偶尔喜欢在户外跑跑步啊之类的。首先当然是要做好一些热身的一些工作，就是避免受伤嘛。还有就是要做好防晒工作，跟各种小动物，不仅是小动物，大动物就是非常就是近距离的接触。当时就觉得就是很亲近人嘛，因为就是来跟你互动，当时其实觉得有点吓人，但是就是马上觉得非常的可爱。当时就是用小精品，然后用小油精喷雾，很开心能够以安乐莎爱晒联队长的身份来参与这个活动。那么有了安乐莎呢，我们都能够尽情的享受户外阳光，感受运动和挥洒汗水的乐趣。希望大家多多加入我们。其实就是希望7000万的粉丝福利，能够给大家一个惊喜吧。其实已经开始在筹备了。就是想跟大家分享点什么东西吧，就是发现日常的一些好玩的事情。祝马上要高考的朋友们金榜题名，然后呢考完试呢，希望大家都可以掀翻屋顶，一起去自己想去的地方旅游一下。